主力以声波解决动脉血管钙化问题的 Shockwave Medical SWAV US 于上周公布2021年第四季度 Q4 业绩，收入比预期稍为理想，纯利则明显胜过预期。Q4 收入按年飙 271%， 全年则按年涨 250%， Q4 毛利率 85%， 亦较全年 83% 高。2020年同期则为 72%， 这些数据皆显示 Q4 业绩按年增幅比首三季理想。Q4 每股盈利 0.34 美元，亦比市场预期的 0.08 美元高数倍。去年同期则录得亏损，集团业务杠杆效应显著，在全年整体收入按年上扬 250% 下。销售、研发、行政支出按年升幅分别只有 115%、37%、46%，盈利率得以明显提高。以全年而言，美国业务收入按年翻逾四倍，受惠去年获美国食品及药物管理局 FDA 批准销售心血管产品 CE， 且反应非常正面。国际业务收入按年升 66%， 主因继续扩充市场及销售团队，美国及国际业务收入分别占整体 79% 及 21%。产品已于约60个国家销售，去年把英国及法国业务由分销转为直销，两地 Q4 收入按年涨 90%， 可见成效。 C 已于日本审批目标仍是今年第二季度初前，并预期于 Q4 推出市场，产品于中国的审批目标今年完成，乐观预料年中前会有较明朗进展。管理层在业绩会上强调，希望所有客户皆购买心血管产品，如 CE 及外周产品，如 M5S4。根据 Q4 业绩，已有 58% 客户如是。集团今年业务有三个催化剂，包括心血管产品的持续增长，外周产品于美国继续受惠被纳入不同补贴政策和新产品 M5Plus 的推出。初期反应已十分理想，还有国际业务持续拓展。管理层估计今年全年收入按年升 71% 至 79%。今年第一季度或受变种病毒引起的人手短缺而拖慢进度，但对全年受疫情负面影响程度仍表乐观。集团会扩大研发团队，由现时40人，目标于今年末增至逾100人。还有持续增加专利数目，并全力捍卫近日被批评不合规的两个专利有效性。Shockwave 的主要竞争对手 Cardiovascular Systems CSII US 近日宣布正开发前者主打的 IVL 血管内冲击波碎石术产品，引起市场议论。Shockwave 强调现有多个专利，有信心足以保障其产品独特性，并全力强化产品功能及开发市场，用实力战胜潜在竞争对手。根据行内人分析，撇除专利争议， CSII 至少需要2至3年才可推出 IVL 产品。Shockwave 有足够时间在全球增强业务护城河。集团行政总裁德戈苏于业绩会上以此言论显示信心与决心，我们取胜不仅拥有实质专利，但是因为拥有实质专利，我们不会落败。删引号，投资一间公司，除了注视公司可带来的机会外，亦需要审视机会的另一面，风险。现时投资 Shockwave 的风险包括股票估值、疫情最新发展、专利合规性、各地医疗政策和产品审批时间，以及公司执行力和应变能力。另外，不少增长型公司股价至高位下挫不少，唯不一定代表公司本身出现问题。撇除不可预测的地缘政治风险，因通胀持续引致加息和收水速度及幅度皆高于先前市场预期，市场资金急速风格转换，纵使公司质素高，预期业务增长快，
部分资金也会因避险而从高估值及未有盈利公司转投传统型企业。那么投资者此时应否全数沽出并不持有任何增长型公司，此关乎每个人的风险取向，全持现金可回避下跌风险。不过需留意风险有两面，包括上升风险，即市场资金在大家不为意仍认为市场风险很大时，从传统型公司转投增长型公司，没持有后者会错失机会。当认为市场风险明显下跌时，增长型公司股价已反弹不少，这是过往经常发生的事情。组合于此时持有增长型公司的占比，便代表投资者甘愿和这些股票一同冒下跌风险的信心指标，为的是平衡潜在上升风险。但投资者需有共患难的心理准备。